感觉自己被冻醒，突然觉得好冷，赶紧穿上我的羽绒马甲，一看才知道我的采暖这里出叹号了，就是没有煤气了。今天的沈阳外面的温度是-1度，车里只有15度，我要找邻居帮帮忙。阿斌，有充煤气的吗？这地方没有充煤气的，得郊区有啊。我给你打空调吧，我给你充电。行，谢谢你啊，阿斌。房车停在寒冷的地方，没有煤气取暖的情况下，就只能开空调。打开空调，车里瞬间好暖和。现在车里温度有24度，在车里一边看电视一边吹着温暖的空调，好侠义。